这里是老果小猪，我是老果。然后呢，这是梅娜。然后呢，这周呢就是我之前推荐了一首歌，就是《延禧攻略》的一首歌，叫做《延禧攻略》。对，一首歌就是《雪落下的声音》。你不知道 ，I've been listening to it on repeat. I love that song. 希望大家呢在观看我们视频的同时呢，别忘了多多的点赞、多多评论、多多转发，然后最重要是多多关注我们的频道，谢谢，么么哒，比心，路虎原唱的。他写对，哦，原来我静音了。我说现在《延禧攻略》真的火遍全球，是吗？你有听过路虎原唱的吗？情感版的、录版的就都听了。就觉得他这首歌听着给人很有画面感。对啊，就包括词啊、曲啊，都是非常非常的好听。就我听到高潮，我当时第一遍听的时候，差点哭了。话那么安心，假装那只是真的是你。就词吧，它写的又不是那么难懂，但是却很有深度，很有意境。对。妈那个了。齐娜真的好漂亮。就是你知道他这个歌词真的很好，我当时刚听了这个歌词之后，我立马发了朋友圈，就把这段话发了。就真的很好，这段歌词就你别把靠近。贪恋窗外好风景。我慢慢的皮雪落下的声音，仿佛是你贴着我脚轻轻睁开了眼睛，漫天的雪无情，谁来陪这一生好光景？明明话那么安心，假装那只是定理。然后这首歌就给我一种感觉，就是那种，我感觉我在家里面，然后外面下着大雪，然后自己喜欢那个人，然后就在窗外那种，然后你就回眸，两个人正好对上眼那种感觉，你知道吧？我就不唱了，不玷污大家的耳朵。哎，你《延禧攻略》看完了？我没有看呀，我就在。你可以喊这样手把它补一下，《延禧攻略》还有《如懿传》。真的很好看。可能就是你看《如懿传》，你看前1、2集觉得不咋地，但你看到后面，真的看到后面越来越好看。然后看到最后集的时候，我差点哭了。我觉得没有，我觉得以后应该不会有叫什么这种后宫戏能够超越《延禧攻略》还有《如懿传》了，这真的太棒了。鸡皮疙瘩。整个曲很好，就感觉
初恋的味道，就那种初恋，然后却不能在一起的那种感觉。然后两个人其实心里面都懂，其实怎么说呢？虽然最后没有在一起，但是两个人心里面都有对方。他觉得林俊杰唱的什么都好听，对，最喜欢他，太有才了。对，他唱的就是一种不一样的感觉，对，就很大气。对。落在我掌心，静静在城中结冰。听着好舒服。相逢就声音很清澈。痛并把快乐尝尽，明明话那么寒心，假装那只是听泪尽也不能相信。我当时听林姐这个版本循环了无数遍。如纸般薄命，其实这部分很好啊，真的太好听了。掌控能力。掌控这种。这词写的真的很好。对啊。谁写的词？是于正，就是这，对，你知道于正对吧？知道。对。怪不得。然后曲是陆虎写的。两个人都很厉害。谁来陪这一生好光景？明明话那么寒心，假装那只是听你泪尽也不能马上来了。此生如纸般哇，金碧辉煌，看到没？就是他先听词嘛。好好听啊。我觉得林杰他的声音真的很高哎。对啊。他是不是第二个人像他们两个？哇，真太好了。我来陪。我真的100个赞哇，太好了！真的。雪落下的声音。太
棒了，真是我想鼓掌了，真的太棒了，就是。就其实，我觉得原唱和林俊杰版本的就是完全不一样。不一样，原唱就是那种娓娓道来，在说故事，然后声音很沧桑的那种感觉。然后林俊杰版本的，因为是改编要求嘛，然后就很大气、恢宏的那种感觉，但是也有很细腻的部分，对吧？